给我全吃掉了，口红被我全吃掉了。嗯，我是网红吗？我是网红吗？我有这个幸运可以给你涂口红吗？嘟嘟嘴，好可爱哦。好看吧？好看，涂了就好看了。来，准备好。我发现你们一天到晚的，我都不在乎人气，你们在那说啥人气呢？踢你哦，我真的是啊，我要踢你哦！哎呀，什么跟范十二搞完了以后就人气掉了，那可能吗？哎呦我的妈！那真的是啊，无聊。来，这首歌的伴奏有没有？你帮我先看一下好吗？秋天不回来的伴奏有没有？弹棉花的小花这个伴奏可以吗？你放一下，如果没有的话，最好就不要。这都不是秋天不回来，这个怎么唱？不是，这不是伴奏，因为这首歌我记得是没有伴奏，还没有下的。嗯，好吧。好的。我非常想唱这首歌，但是男生的伴奏也没有吗？伴的兄弟的有。你放一下看看，还有没有？噔噔噔，噔噔噔，好，这个伴奏可以，跟我升三个调看看，升三个调啊，来练一下这个啊。那是好久以前的一个秋天，落叶无声无息的飘落，仿佛在告诉我们，有些人或事一旦离去，就再也不会回来。那一年，我的那个他再也回不来了。在这个季节里，我们或许会经历离别和伤感，但是我们也要学会坚强和勇敢，面对未来的挑战和困难，让我们微笑着告别秋天，迎接新的季节。相信新的季节会带给我们新的希望和机遇，即使秋天不回来，我们也要珍惜曾经的美好，让他们成为我们心中永恒的记忆。那时候最喜欢听的就是秋天不回来，记载着满满的回忆，希望老板带给我一个不一样的感觉。好嘞。带货把人气带走，那我明天继续带哦，明天中午1点哦，记得哦。谢谢。谢谢慧姐啊，感谢。我们现在9点还差多少时间？5分啊。啊，这么久我等不了了。来，再看看下一位是谁点的，来看看。唐毅，飞蛾扑火说留人间多少爱，音符是千重变。和有情人做快乐事，别问是劫是缘。我们总是喜欢彼此承诺的永远远，可谁会真的在意这些诺言？来，这首《飞蛾扑火》送给这位森木宝宝啊。是否冥冥之中注定你我没有结果？为何还要飞蛾？是否冥冥之中注定你我没有结果？为何还要飞蛾？注定你我只能擦肩而过。既然如此，何必难过？看花谢花开，看潮起潮落，看世间悲欢离合。往事随风，我随往事漂泊，越逃避就越受折磨。旧日如梦，我被旧日淹没，除了回忆还剩什么？曾经恩爱爱卿卿我我，如今孤孤单单只剩寂寞。什么缘分已尽，像一个人过，
这就是你给的承诺，曾经风风雨雨一起走过，如今孤苦伶仃泪眼滂沱，怎么爱得越深付出就越多，竟然你有自由我无话可说。我的女性特征有这么不明显吗？你是男人还是女人？是否冥冥之中注定你我没有结果，为何还要飞蛾扑火，是被情所困，是为爱蹉跎，是傻是对还是错，也是缘分注定你我只能擦肩而过，既然如此何必难过，看花谢花开，看潮起潮落，看世间悲欢离合，往事随风，我随往事漂泊，越逃避就越受折磨，旧日如梦，我被旧日淹没，除了回忆还剩什么，曾经恩爱爱卿卿我我，如今孤孤单单只剩寂寞，什么缘分已经像一个人过，难道这就是你给，怎么突然掉20000人啊，曾经风风雨雨一起走过，如今孤孤零零泪眼滂沱，怎么爱得越深付出就越多，既然你有自由我无话可说。怎么又要上去了20000人了？谢谢大家，一首飞蛾扑火送给大家。话筒塞嘴里，哎呀，我嘴没那么大。问题是我这样唱歌，他就没有声音怎么办？我只有这样唱才会有声音呢、啊，怎么办？哎呦我的妈！我这样唱，曾经孤孤零零泪眼滂沱，不行，必须得贴着才能唱出来。怎么突然就涨了10000人？这怎么来的？突然间又横空跑出10000人来了，来吧，那有人来看看最后一位好不好？看看最后一位，不要在乎人气，怎么可能呢？我发现你们说真的好轻松啊！你觉得走在夜的路口，看着疲惫的霓虹，有时浅浅泪眼目落，想起你给的温柔，还是不能放手，就算握紧的是伤痛，喝下多少杯酒才能醒在梦中，回忆总是突然汹涌，让人陷进怀念中，穿过一样深的漩涡，又有什么天说，看来往的街道，如果真的能把过去带走，那我会在哪一张后灵魂再停留，你用爱杀了我，却没有听到我的呼求，你用爱杀了我，那一碰就会痛的伤口，你用爱杀了我，却没让我的思念也就此罢休，我不停追，我不停求，求谁来保佑。
回忆总是突然汹涌，让人深信怀念中穿过一个深的黑洞，又拿什么填充？看来我的执拗，如果真的能把过去带走，那我会在哪一站后灵魂再停留？你用爱杀了我，却没有听到我的呼救。你用爱杀了我，那一碰就会痛的伤口。你用爱杀了我，却没让我的思念也就此罢休。我不停追，我不停求，求谁来保佑。哎，这首歌是我的一首原创，好像是我第一次在抖音上是不是发的第一首原创啊，我都忘记了，这是我自己好像抖音上发的第一首原创。嗯，还是有很多铁粉宝宝们听过这首歌的啊。然后接下来呢，我们来唱最后一首歌好不好？这首歌呢，我想送给一直在路上，在追梦的这条路上，或者在奋斗的这条路上，给大家，给我，还给我们榜上的心仪姐姐，然后所有宝宝们一起唱的一首歌，就是有时候可能光明真的是在黑暗之后，所以我们经过那一段黑暗就好了，好不好？我们一起度过它，好不好？这首歌的名字就叫做《光明》，谭燕老师的，来，准备好来。那首《光明》送给大家。人气票在一起搜一搜，家人们。还有最后五分钟哦。当灰烬查封了凝霜的屋檐，当赤菊草化作深秋的雾水，我用固执的枯藤做成行囊，走向了那布满荆棘的大山。当大地铺满了悲戚的落叶，当杜鹃花化作深空的雾霾，祝福我吧，我最思念的情人，那就是我向你告别的声音。也许迷途的惆怅会扯碎我的脚步，可我相信未来会给我一双梦想的翅膀，虽然失败的苦痛也让我遍体鳞伤，可我坚信光明就在远方。当灰烬查封了凝霜的屋檐，当赤菊草化作深秋的雾水，我用固执的枯藤做成行囊，走向了那布满荆棘的他乡。弹响着的臂膀会扯碎我的脚步，可不相信未来会给我一双梦想的翅膀，
你虽然坐着的重生，你让我寸步难行，可我坚信光明就在远方。OK， 今天就唱到这里了，家人们，谢谢榜上欣欣姐姐、洋洋姐、小爱、庞志哥、贾日姐、慧姐、加送人 Andy， 快点拿给我。生日的吗？你可以看一下有没有生日的宝宝。Andy、徐先生、故土、小草、小火哥、好听、泽少、BQQ、浅笑、风铃碗、芒果布丁、火箭炮、勇敢的牛、飘逸、小秋秋、随遇而安，还有 Jerry、体哥哥、彭加油、三宝、青木。我们现在最后的三分钟、两分钟啊，我没看我的小，我们有多少人助力，我还没看呢。玉霄天，看看，我看看我们的人气榜，我们是有多少人助力？有一万人吗？一万人助力了。一点一万人助力了。最后两分钟时间，我们一起冲一冲好不好？放个音乐来，九点钟下播，来，我们放一波音乐，准备好人气票，我们一起往来搜一搜好不好？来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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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！来，家人们，最后一分钟，右下角礼物栏打开，第二个礼物人气票，我们一人送一张。明天下午一点钟，记得要记得哟。明天上午一点钟，我大号见呢。我在梦洁家访，不见不散啊，好不好？来，一人送一张人气票。来，这个最后一分钟时间，没有任何能阻碍我要赢的心态，你永远都不会把我击败。没有任何能阻碍你知道我离开，我永远不会轻易的失败。来，家们，右下角礼物栏打开第二个礼物人气票，我们一人送一张。1.2万人，来冲1.5万人。